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NG， 今天要跟大家介绍《中国式家长》这款游戏。这天，男主角阿肥在爸妈的关爱与期待下，哇哇哇的出生啦。那小孩子一生下来就要好好为他的将来打算嘛，毕竟中国竞争激烈，如果现在不努力，一定会输在起跑点，被别的小朋友甩好几条街。所以男主角的父母从他一岁开始就对他实施因材教育，对他有各种各样的期望，像是希望他有坚强体魄，能顺利成长，有超高智商，能解决所有困难，考上好学校，学会说话，学会忍耐等等。不过学会这些都是需要体力和悟性的，因此当这两样能量用光时，男主角就会累到不想再学，这时只能替他安排一些休闲活动，像是陪他学说话，走走路，翻翻身，跟着音乐拍手唱歌等，不仅能让他恢复精气神，还可以增加他的各种能力，帮助他将来成为一个德育智体美全面发展，人人都喜爱的中国好青年。之后随着时间流逝，渐渐长大的男主角也学会更多能力，明白更多做人处事的道理。他要学这么多的原因，除了长大要成为一个有用的人外，最主要的当然还是让父母可以到处炫耀嘛。毕竟有时候邻居家的大婶、远房表亲都会来你家串串门子，炫耀一下自己的小孩。如果你表现不佳，就会害父母没得炫耀，只能落荒而逃。你舍得看你父母被大婶羞辱的无法还嘴吗？还不快好好学习。接着男主角就到了上幼稚园的年纪，这个阶段不好好努力是不行的，父母也对他充满期待，希望他能好好学习，能进入重点小学读书。因此他开始学习拼音、读书写字、基础英文、四则运算等知识。经历一番辛苦后，好不容易才进入重点小学，没有丢爸妈的脸。接下来的日子里，男主角一边玩乐一边读书，偶尔又会遇到来跟你妈炫耀 PK 面子的人，偶尔去学校福利社买些点心、玩具、书籍使用，偶尔因为考试成绩差被妈妈骂到臭头，然后只好拼命学习变得越来越难的五大科目，努力提升成绩。感到压力大时，就看些童话故事书，弹弹电子琴，玩个氪金手游放松一下，或是在过年领红包时和亲戚来个欲拒还迎。哎呦阿姨不用啦，哎呦你收下啦，哎呦没关系啦，哎呦别客气啦，反正就是矫情一下，再抓准时机收下红包，要不然你拿太快可是会落下闲话呢。总之男主角就这样开开心心的度过小学生涯，长大成一名健康青少年，进到了初中就读。那13岁青少年进入学校后，最重要的当然就是谈恋爱嘛。年轻人读什么书，就是应该趁还有妹子的时候赶快和妹子培养感情，否则将来出社会工作身边都是男的怎么办。于是男主角找了个他觉得看起来哦天哪好可爱哦，怎么这么可爱的同班女生女主角小梦当成目标，时不时就去找她聊天。只是情窦初开，刚好遇见她的男主角根本不会谈恋爱，聊天话题都不知道要说什么，结果反而让女主角的好感度一直下降，很夸张耶。本肥大暖男一个竟然追不到一个国中女生，搞什么东西嘛，年轻人就应该好好读书，谈什么恋爱。幸好在本肥锲而不舍的精神下上网找到攻略，并在历经千辛万苦后，终于让女主角的好感度上升到100，彻底爱上男主角。虽然这过程中她的成绩一落千丈，考试都不及格，但没什么差啦，有女朋友才是人生胜利组。然后不知不觉间男主角就上了高中，也开始为能决定未来的重要高考做准备，每天都拼命读书，学习许多艰难知识，还买了黄冈的题天天练习，实力大幅提升。之后时间终于来到高考当天，男主角便发挥他这些年来学习到的全部实力，考取了382分，被内蒙古警察职业学校录取。我没考过耶，满分是400吧，总之应该考蛮好的啦。最后出了社会的男主角成为一名注册会计师，也从此和女主角分开一段时间后，父母担心他的终身大事，就替他找了许多相亲对象，其中竟然出现女主角的名字，男主角便毫不犹豫的疯狂追求她。但不晓得是素质问题还是经济问题，女主角竟然不要他，所以男主角只好随便找人结婚，过完这一生。不过别怕，这辈子没完成的梦想，只要交给下一代就好了嘛。没错，男主角和老婆生下了新的男主角阿肥二号，简称男主二，并细心栽培教养。男主二也顺利长大成人，每天都认真刻苦学习，科科考试都得100分，一路从重点小学念到重点初中，再进入重点高中，人生一帆风顺。而且有了之前男主角谈恋爱失败的经验后，男主二在追女主角的女儿女主二时，可说是轻而易举手到
报擒来呀、啊，一下就让女主二彻底爱上自己。很快的，在男主二努力学习下，时间就又来到高考当天。这次他考了573分的高分，被河海大学录取。看来今年满分是600耶，只差27分呢。男主角当时也只差18分满分，真的太厉害了。最后，男主二出了社会，成为投资之神，每年都能靠投资赚进大把钞票。他也成功抱得美人归，和女主二结了婚，真是可喜可贺。那其实游戏里还能玩到男主时，你也可以去玩玩看。玩完后我就在想，人除了读学校的书，还是要多学习点其他的东西。像男主二好像很成功，但实际上还有其他路线可以更成功的，比如说学习课外的说服技巧，就能当上大老板之类的。所以啊，不要傻傻，只会死读书哦。